小温柔战败后来到了红森林。这次他寻找的是迅猛龙部队。来到迅猛龙部落前，小温柔大声地喊道：迅猛龙，迅猛龙，你们这片森林食物太少了，我可以带你们去大草原，那里有你们没吃过的羊、猪、鸡、牛，好多美食呢。真的吗？你确定没有骗我们？我确定，只要你们帮我夺回部落，就能吃到。那好，我们跟你去。可恶的强锅，我又回来了。哎呦，我说温柔妹子，你能不能消停点？部落分你一半，你做我的部落夫人如何？哼，想得美，开战吧。可恶的强锅，快滚出我的部落吧。哼，温柔姐姐，你别嚣张，我还会再回来的。哼，拜拜。